这样亏就知道了，所以力行这一条，我现在讲的我都不敢讲这个，这个是很难做到的。那真的你会被他拖下水去了，啊！我现在这个力行这一条讲的时候，我们要学佛菩萨，啊，佛菩萨怎么做，我们学他怎么做，这就决定不会错。 那么力行是什么？力行就是戒律啊！我们学《弟子规》，我们学《十善业》，以这个做标准，来修正我们日常生活的一切不善的行为。我们自己做到，我们影响他们。那这样这就没有过失了。所以前面三条是绝对没有问题的。 我们跟宗教的团结，那我跟宗教各个宗教团结，在力行这一方面，一定是要不仅仅是表面上做朋友，还要有理论的基础，你的朋友友谊才坚固，那个理论基础是什么？要学他们的经教，是他们的经典。 我要认真学习，这样就带动了。我学习你的东西，我懂你的，你不懂我的，你跟我往来你就吃亏了。也就是说，你要学我的，你不学我的时候，你当然你就没有法子跟我比了。而且我的学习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他，我学习的态度非常认真。我绝对不是把佛教好。 你们就差一等，我没有这个念头，不会把你看成是外道外教，我说我学基督教，我是最虔诚的基督徒，我比你还虔诚，所以我才能学到你的东西，我学古兰经，我说我比穆斯林还要虔诚，我真正学到你的东西，你那个经典我懂得，我也能讲。 我讲的不会输给你，所以说，释迦牟尼佛是我的老师，耶稣也是我的老师，穆罕默德也是我的老师，我的老师在我心目当中是平等的，我都是真诚的恭敬，所以你们东西我统统都得到了，我的东西你们完全不知道，这个是。 这个宗教团结才扎得了根呢，你不在这个上是扎不了根呢。他一讲他说你不懂，这不行啊，那外行不可以啊。你讲的我都懂啊，我说的让你也点头，你也不能不服啊，是啊。你说这个圣经上这两段话的时候，到处都有，你看哪个教堂都说神爱世人呢，我们常常走马路上都看到。